有报道说呢，美国中央情报局曾经向苹果公司、英伟达和超微等科技企业的高层进行过机密简报，并且警告说，中共可能在2027年前对台湾采取行动。外媒的报道说呢，尽管美国政府长期试图降低对台湾芯片的依赖，但是呢，成果有限。美国财政部部长贝森特也指出，全球高阶芯片集中的产能在台湾，一旦供应链中断的话呢，恐怕会引发全球的经济危机。但是企业之间因应的步伐仍然是很缓慢的。